太享受了。这是我们的第一首大曲子，叫《伏羲神天象》。然后呢，十面埋伏，一会儿咱们看一看时间够不够啊？时间都够就给大家再补一遍，时间不够咱们就留着明天再来谈。那么我们下一首曲子啊，是我们的麦芽，这个的一首这个《云水禅心》。太棒了哈，沧海一声笑还没有弹，一会儿要转调才能弹。喜欢音乐的朋友们，我们加加粉丝团，咱们粉丝团突破一下80,000，现在是79,000多。云水禅心，再次感谢老吴哥，谢谢麦上的所有的家人们。云水禅心啊，云水禅心是一个民间的一个小故事。云水和禅心是两个人名，一位是禅心，是位女士，然后云水呢是一位真人。不认识了。感谢云儿加入粉丝团79,905名。